那时候呀，我整天哭着喊着找妈妈，我爸就带我来坐热气球。他说，妈妈已经在天上了，而这里是离妈妈最近的地方。他还告诉我，如果有什么话想对妈妈说的话，可以写下来，然后折成纸飞机飞出去，这样妈妈一定能收到。陆夏，你要不要试一试？ 如果你有什么话想跟院长夫人说的，都可以写下来。你相信我，他一定能看到。试一下，院长妈妈，我是振宇。 是你那个不懂事的儿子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想你。可直到得知你生病了，我才有勇气来看你。我真的有好多好多的话想对你说。 妈，谢谢你。在所有人都抛弃我的时候，是你收养了我，给了我家的温暖。谢谢你。在所有人都质疑我的时候，是你选择相信我。 从未责怪过我，谢谢你。在我父亲离开之后，你找了我这么多年，也从未放弃过。我一直接受着你对我的好，却从未表达过我对你的感情。 妈，我爱你。妈，你听见了吗？ 奶奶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特别赶过来，我怕你找不到陆笑。我不但找到他，还带他去做了热气球。你放心吧，他现在已经没事了。对不起，福叔奶奶，让你担心了。对了，妈妈临终的时候有一样东西让我交给你，我忘了。是什么？这原本。 是一只小熊，可是呢，它跟夫人一起火化了。妈妈临终的时候，
让我一定要告诉你，你心目中的小熊已经跟他在天上了。他希望你从现在开始能够放下心中的悸动。